13号的境外移入个案一口气暴增了14例，创下了本土疫情以来最多，显示边境管制措施仍然是相当重要。根据统计，现在完成接种两剂疫苗机组员大约是 77.4%， 其中华航有 98% 的机师， 77% 的空服员有打完两剂，而长荣机师施打率也超过 85%， 空服员则为 80%， 但就唯独星宇航空机师打两剂的仅有 60%， 空服员约 54%， 完整接种率相对较低。不过星宇航空12号才宣布9月要开辟桃园到新加坡的航线，这回又传出完整接种率低，对此官方回应，因为 AZ 疫苗第二剂接种的间隔需要10周，而时间还没到，下周开始就会陆续接种。指挥中心也回应，疫苗配方都是依照航空公司的疫苗需求量，若星宇航空有疫苗不足或相关需求都能讨论，也呼吁航空公司能加快接种，让防疫更加踏实。